基本上都是在40秒左右。比赛开始，这是100米的预赛，跑起来好可爱，甩动双臂，速度带起来了啊！但是加速大概用了40米左右啊。最后呢，还是有一个缓冲的啊，14秒1。没关系，但是还是稳住了身形来，观众朋友们，把掌声送给站住！哎呀，差一点啊！长时间的高速的工作，所以其实对于荣耀家族来说，在这个上面它也是取得了一个很好的一个效果了。我们看到，天宫应该也有自己的妙招。就说到散热，这个所有的动物当中啊，人类的耐力算得上是最强的一档，原因就是我们有水冷散热方式，我们有汗腺啊。水比热容最大，但是相应的，你说要是真是带着一个水冷系统的话，重量上又会使得它增加额外的消耗。对。看到这位机器人，现在甚至连身上1道和5道。好，比赛开始。哇，太夸张了！天宫飞一样的冲向了终点，这个完赛成绩是多少？9秒3。哎呦，太快了，这有点太快了，这个应该比较可惜，这边城乡2号机也是倒在了赛道上，不知道这个摔倒的位置在哪里啊？哇，天霄队这机器人9秒3啊，又是一个极佳的成绩，这是完美的一个成绩啊！这比人类最强的博尔特去吧皮卡丘。但是好像并没有在赛道上，非得是人形机器人，在以后的这个真正的工作场景里，但是人类是身体结构是最为精妙的，所以如果我们能用机器模仿人类的话，那么就能够找到这个机器的上限，突破它的边界。是的，我们是在做最难的事儿。对，不是因为做成人紧急的修复，希望不要对它的奔跑带来影响。比赛开始，追风仔仔。这个速度不频很快，但是有一些晃啊，速度带起来了，最后冲刺。9秒6，站住！站住！漂亮，漂亮！2道，天宫，劲风科技联合队。3道，静时科技。当中我们100米项目的赛会最高纪录是在半决赛创造出的20秒94的成绩。而您看，今年我们Lane 3道静时科技。听到自己的名字了，摆了一个。听到自己名字。静时科技啊，在现场那个主持人播报介绍他之后，选择躺平来去欣赏这场比赛。请保持安静。赵老师，可能是什么原因呢？有可能是网络断了。来看一下比赛开始。最内道的荣耀双持战队速度很快，但是中城天宫劲风联合队后程发力，太夸张了，太夸张了！天宫劲风科技联合9秒3。大型组的预赛第5组比赛即将开始，下面介绍本组比赛的运动员。Lane 2道惊鸿动力队，比赛即将开始，请保持安静。比赛开始，惊鸿动力。这个惊鸿动力队的运动员启动的时候确实是动作9秒7。9秒7的成绩。哎呀，可惜最后这一下，向后的时候大部分机器人呢是站不稳的。车身经百战，最好是能够跑完之后这个车彻底报废，才说明他把所有的能量留在了赛道上。100米预赛大型组的第6组比赛即将开始，下面介绍本场比赛的运动员。Lane 2道浙江大学杭州国际科创中心。Lane 3道上海勾艺队。
Lane 5，上海人形 Inkos 小猪快跑队。比赛即将开始，请保持安静。赛道上的3台机器人，这个形态上并不是之前做出好成绩的天宫系和荣耀系。杀出来了，加油！一马当先的冲了出来。哎，但是我们看到2道的运动员正在逐渐的加速，有没有可能？哎呦，可惜在半程摔了一下，我们1道运动员成功完赛。这个减速啊，其实可能不去减速，撞一下再来刹车啊，也许会更平稳一些。哎，2道的运动员虽然最后的完赛，但是也是慢慢度过了终点，稳稳的站住了。那对于这种人形机器人运动员来说，他最后的减速是不是也是一个比较大的技术难题？因为对于人类来说，其实这么快的速度，我们的减速的稳住了，相对更高一些。25和24秒39。对，我们学过中学的物理。要开始了，接下来是第7组。北京灵异队，比赛即将开始，请保持安静。比赛开始。天宫还是非常经典的自己的启动姿态和跑姿啊，这成绩一定会很好啊！哎呦，真快啊！哦，嗨，这一边第2个撞线的机器人想要去紧急避让，应该是有一个想要去躲避的动作啊，因为旁边这个天宫机器人已经看到，好像是这个大腿的电机啊，起火了啊，烧了。是的，反应很快，而且调整的非常快。在刚才的预赛当中出现了2次了，这个100米大型组的第8组。之后还有一个超级大地在等待着大家。那么我相信留下来的观众朋友们，你们都有机会3道飞雷神。2台机器人我们之前说过啊，这个飞雷神呢所代表的这种荣耀系的机器人步频会更快，而天宫系的话呢中后段啊，一旦进入到途中跑速度极佳。比赛开始，启动阶段确实是飞雷神更快。进入到了中段，天骄队要赶上来了，天骄队齐头并进，天骄队反超，天骄队撞线，又是一样的结果。不过这一次2个参赛选手似乎还是比较平。2个队的策略应该略有